狭长的店内空间，大胆的以灰色作为主要的装潢色调，简单的摆设反而带出知性而时尚的味道。这间全方位的音乐生活馆为 Jazzy Music 所有，来到这里不只可以一次听到爵士摇滚电音与民谣等各种音乐的现场演奏，甚至还有舞蹈与戏剧表演。每周三固定举办湖潭蓝泥之夜，表演者根据随机的主题即兴弹唱创作，中途还有 open mic 活动，邀请台下观众加入欢唱作乐，不时也会有黑胶唱片交流活动，可以说是上海文青或是疯狂乐迷的艺文圣地。